it's me again, Rowan Huang. 今天啊，在这边希望很快的回答一个问题，因为我觉得它基本上是一个蛮常有人问的问题了。不过在我开始之前，先让我自我介绍一下，我们叫洛文煌，我是一个作者、灵性教练跟灵媒。今天跟大家讨论的话题叫做为什么在生活中很难找到真正的宁静，就是那种宁静平静的生态。心情。那今天为什么讨论到这个呢？因为今天班主我超早起床的嘛，超早起床，我跟我老公有习惯，就会先去我们附近一家 JJB 买 London Fog， 然后再回来路上，在享受大自然，慢慢走路回来的路上，我老公就突然跟我讲说：“你不觉得在生活中很难找到真正的宁静吗？”然后我就问说什么意思？他就说：“哦，就像是我们的生活很富足啊，我们的生活也比一般人还要来得好很多。”你知道也不愁吃不愁穿嘛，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觉得虽然他也是这几年有被我鼓励要去散步啊，还是自己跟散步，还是自己跟做一些自己的事情，可是不管即便他在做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他的内心从就是很难感觉到真的啊，好像没有什么事情可以担心的，明明知道担心是无济于事，可是他还是会忍不住都是东想西想，就是脑子很难静下来，然后感觉到好像很宁静这样的感觉。然后他就说：“你都没有这样的感觉。”我说：“嗯，没有。”你知道，因为我觉得我生活中宁静的空间还蛮多的，我是那种我如果决定我不要想你，我就不要想你的人，你知道吗？所以我没有他这样子的问题。然后我就跟他讲说，通常在生活中找不到真正宁静的人，是他们在自己的内心里面其实是从来没有找过宁静的，你知道，从来没有 find a peace， 在他们自我内心里面其实从来没有找到真正平和的。然后老公说这句话听逻辑上听都懂，可是真正的意思其实是很难理解的。因为他就跟我讲说，并不能够在内心中找到真正平静的人，这并不多，你知道，并不常见。我是说，这就是为什么人们必须要去真正的接受自己，拥抱自己，去了解自己为什么选择这样的父母，为什么有这样子的平台铺陈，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人生功课，或者是干嘛，你知道吗？可是 anyway。讨论了一阵子，班主我决定在这边做个很快的分享。常常你们会听到人家说，我班主我个人觉得，人们愿意投资时间去找到自己，其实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不管你现在是几岁，你可能是十几岁，你可能是三十几岁，可能是四十几岁，对我来说，寻找自己并没有早晚的差别，它是一个过程，它是一个生命轮回的一个过程。你一定会在人生的生命中会有一个过程需要你去找自己。在我老公身上，我从三四年前就教他去找自己，可是他放不下，你知道，放不下离不开，所以他没有办法对自己投资那样子的时间。那很多人会观念里面会认为说，找自己，所谓的寻找自己，就是必须要离家出走，或者是去旅游，或者是干嘛。你也可能看到很多人说啊，我就是要找自己，然后可是却在家蹲了五六年还是找不到自己在哪里。其实版主我今天在这边很快做一个总结，找自己真的只有一个很简单的问题。这个问题可以在你一个人的时候去想，很多人的时候去想，或者是出门旅游的时候自己想，通常自己一个想，脑子的话会很多，你知道，尤其你会自我反省自我思考的人，一般都会比较快找到自己。可是如果你不是一个会自我反省自我思考的人，我通常会建议你不要浪费时间不要浪费时间，你知道，因为你可能找了五年也找不到自己在哪里。其实要找自己 to really find that peace within yourself， 就是在你的内心中找到那个真正的平衡，其实只有一个很简单的问题。这个问题叫做什么？这个问题叫做我想要成为什么样子的人。你们应该听到我班主我说过很多次了，你知道，爱自己啊，干嘛，这个我们暂时不要理他。重点在于我究竟想要成为怎样子的人，你知道，今天姑且不被我的背景束缚住，我的父母束缚住，不被任何的教育背景，或者是宗教，还是我的社会，我的语言，什么东西束缚住，我今天真的只要问自己一句话，我究竟想要成为一个什么样子的人？我想要成为一个什么样子的灵魂？我想要成为怎样的一个我？
才会是让我这个人觉得高兴满意的那一个我。你必须要常常的问自己一个问题，你知道吗？今天拿我这个人来讲好了，你们如果觉得我很有觉知好了，这个问题在我脑子里它每天出现的频率有30次到50次左右。你会想说，班主怎么会那么多，我怎么会觉得你怎么会需要问这么多？因为你要如何成为一个，你想成为一个怎样子的人，它必须反映在你生活的任何琐事上，任何琐事上，你懂我意思吗？包括你今天去面对一个你不认识的人，包括你在跟你的老公讲话，你的小朋友讲话，跟甚至是在跟你不喜欢的人讲话的时候，它都必须反映到这是我想要成为的人。其实我今天不是，可是我有一天是，我今天会允许自己犯错，没有关系，因为会允许自己下次做得更好一点。我下次如果做得不好没关系，我还有下一次可以再改进自己。如果你可以知道这样的话，你就会知道说，其实每天我每天都有很多的事情可以让我练习成为那一个我想要成为的人。为什么我说这一个点很重要？对于他们帮助你思考你是谁，你想要成为谁，以及你可以找到内心的平和来说，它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呢。因为能够找到那个目标，其实就像是我们之前几集所说的，它就像是在你的 GPS 上面找到你的终点站是哪里，你知道吗？终点站一旦发生之后，这个方向一旦产生之后，你们就会发现，今天我就算左转右拐拐道或者是换道，我总是会有那个概念再把我盖回来。今天大部分人的情况下是他们完全不知道那个目标在哪里，所以他们一天度日如年的会期望那个自己就会莫名其妙出现在我的面前，你知道吗？可是这样的情况容不容易发生？其实是不容易发生的，它其实不容易发生。它最快发生的方式其实是由你每天不断的花一点点时间，可能是5秒，可能是10秒的时间，问自己，这是我想要成为的人吗？如果不是的话，我可以如何更正它？我究竟想要成为怎样子的人？因为你需要是那个动力可以帮助你前进。一旦我有方向之后，你会知道，就像我遇到塞车了啊，大便是我该怎么办？没关系，我转道就好，我转个道就好。这个地方此路不通该怎么办？我改道好了，你知道吗？我回头再走这样子的路。你通常什么人会放弃？会放弃的人是因为他们完全没有目标，我完全没有目标。所以这些人说他要找自己，就像我说的，很难找。可是今天你的目标一旦是确定之后，今天不管你走哪一个方向，你都会很清楚的知道，今天不管我走的是方向，今天不管我选择是要自己一个人去旅行，还是我今天是要待在家里跟我家人在一起，我每天都有办法找到那么5秒钟的时间，可以帮助我找到自己，可以帮助我找到那内心的平和。因为一旦目标确定之后，我今天就算遇到困难、遇到困境，我都很 OK。我今天做的东西，即使不甚满意，我也很 OK， 因为我还是在正确轨道上。因为唯有你很 OK 的时候 ，I'm OK with it。You know what? I'm really OK with it. I may not be there, but I'm going there. I'm going there. It's only a matter of time， 只是迟早的问题嘛。它不会影响我的路程啊，我可能会因为什么事耽搁了，稍微的停留了一下，可是 it's okay, I'll be there one way or the other, it's okay, you know what I mean? 唯有在这个情况下的时候，你在你的生活的状况下的时候，即使你的生活中有很多你不满意的现状，你也会 OK, 你知道我意思吗？你也会 OK, 因为它不会影响你成为那个你想要成为的人啊，你知道吗？然后唯有在知道那个终点之后，你会开始知道，哦，我过去的路，虽然不是那么好走，虽然坑坑洞洞叠叠的，可是这是必经之路啊，你知道这是一条必经之路，唯有这样子的过程才会造就那样子的未来的我嘛，你知道吗？所以你也会 OK， 你会开始接受你的平台，你会开始了解你的功课，你会了解你为什么选这样的父母，你知道吗？所以 anyway， 今天只是很快的这一集跟大家稍微做个分享啦，让大家稍微知道，其实要找到内心的平和不是一件很难的事情，它不需要你花很多机票钱，一定要离家出走才找到，它也不需要你做很伟大的事情才能够知道说我到底是谁，真的是什么，它其实只需要你每天花一点点时间问自己说，我究竟想要成为怎样子人？我是不是正在这样子的轨道上？我是不是有办法可以让自己朝这个方向前进呢？每天花几秒钟的时间，我相信各位可以很快的在你的现实生活中找到
ease in life， 就是找到那个生活中真正的宁静，因为 you are okay with everything。 所以 anyway， 同样如果你喜欢我直播的话，欢迎你随时加入我脸书的直播行列，还是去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还是去我网站 ruowen.com。 天伦，我们下次见，拜拜。